在供销社，我又是营业员又是会计，每次送货下乡我都去，我没有卖错过一件东西，我没有算错过一笔账。你告诉我，为啥让我退职？武志善把这个工作交给我，那群众多少双眼睛在背后瞄着我。你都下班了？哎，下班了。那人家别人的老婆都能好好的工作，为啥我就不行？组织上给我安排这个任务，我必须完成。你是我老婆，你不吃醋，你谁吃醋啊？我是你老婆是吧？嗯。那我给你算一笔账。咱们家六张嘴，现在两个人的工资加到一起，日子过得就是现在这个样子。孩子们吃过一口干的没有？你现在让我退下来，退下来就是没工资。妈生病去世那一年，你把我存的所有的钱都拿走了，还借了150块，到现在没还上。靠你一个人的工资，你让我怎么养活全家？车到山前必有路，总有解决问题的办法。我不知道什么办法，我就知道。我就知道我得拽着这个家往前走，我就知道我四个孩子我不能饿死一个。我跟你结婚到现在，什么事情我都愿意随着你，就这件事情不行，